我们来看一下龙哥黄兴龙的这个学员，这个这么简单的问题，也搞不懂了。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啊，就这么一张，杀鸡对吧？杀鸡，然后它这个腿呢是这样，这边旋转四十五度，然后这边也旋转四十五度啊。旋转四十五度，然后这里给它弯过去了，所以它这个位置它不懂得怎么样弯，能不能讲解一下这个角怎么样弯过去啊？这样做这方法不太好，这方法不太好 ，OK？ 不晓得怎么样弯，那这个平时要多做作业啊，多练习啊，多做做练，多学就行了。你做多了，自然会有经验，就知道一看到模型，知道该怎么样去弄了。好，这个呢，我就不废话太多了，我们来看一下啊。那么一般的杀鸡呢，我们先给了一个在顶之图，中间一个 boss， 这边呢是给个700，这边呢给1.3米。高度400，对吧？杀鸡，一般杀鸡都是这个尺寸差不多了。好，要把它搭建掉，我们选择所有的边，双剑独行，线性啊，把里面模型给删除掉，就得到这么一个线光。要点右键对象属性，把已灰色显示冻结对象给去掉，要把它冻结起来，得到这么一个外观。然后我们再前置图，在前置图这里给它画一个矩形，画一个这样的矩形。好，要把它转为可变一样的线，孤立显示。好，然后我们选择下面的线段把它删除掉，选择所有顶点转换为角点 OK。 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搭这个图，搭上面的圆角我都看得不是很清楚啊，看得不是很清楚。只有这么一张三角图，这三角图太少了。好，这边稍微可以看得到一点点，大概这样子，我也不清楚对不对啊。OK， 我们大概的，然后它上面这里关，上面关，下面窄一点啊，后面我们再去说。OK， 我们选择上面这两个角点，这两个顶点，给它一个圆角，这里给个，我看一下这里是多少，给个100或者80的圆角，我不清楚到底多少，因为三角图太小了，我们先给个100看一下啊，100呢可能会少了点，我想想，大概到这里啊，不过也差不多 OK。 或者再返回一下，我们再复制一个出来，这个呢选择这两个顶点，给它圆角为100。好，然后这边这个呢选择这两个顶点，给它圆角80，80稍微小一些 OK。 我们选择这个，把它这个它现在是几棱角了，这里啊，所以我们把这个步数啊，把30步数改为12，让它更加圆滑一些。好，然后在顶之图我们画一个矩形，画一个这样的矩形，这个矩形呢长度这里给个10，下面宽度给个60，大概啊，我也不知道是多少，大概给个60。上面那张图呢，这个位置我大概给个60公分啊，
6厘米啊，6厘米60毫米啊，然后下面应该是有个40或者45左右。好，我们先给个 60, OK, 然后选择这个，选择这个样的线，在这个里面给它添加一个扫描，然后呢点击使用自定义前面啊，好，点击这个拾取，拾取这个矩形，然后下面的参数呢就是把这个位置，把这个角度该默认是0，对吧，默认是0，然后我们改，把它改为45，对吧，然后下面这里呢让它对齐哪个轴向哪个方向，我们点击在右上角，右上角或者这个右上角吧，让它往里面去啊，哎，大概就这样啊。如果你是外面的话，你点击右上角，那么它是对齐外面的，外面那条线啊，对齐外面那条线，那是不对的，所以点击一下这个右上角，让它往里面走，往里面走，对吧？记得这里旋转45度就行了，然后呢，直接把它搭下面可变的那么行，对吧？要当选择这边的顶点，稍微往左边移-5，这里往右边移5，那好，这样之后呢，我们给它旋转了，这里打开角度捕捉，给个90度，按住 Shift 键旋转，哎呀呀，打开角度捕捉，然后按住 Shift 键给它旋转45度，旋转90度，把它拉过来，把这个对齐到这个边上啊。好，然后再往这边拉，我看一下啊，这一头，好，这个看来呢还得再出去一点啊，这一头呢我们先把它对齐到这里来，然后往里面走20，负一十 ，OK， 然后这边再往右边走5，这边再往左边来负，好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这里，它中间是留有一点点距离的。那这里是大概有留有一公分的间距啊，所以我们这里还不够继续输去啊。算了啊，继续往上走，再往这边走5，然后这边再给它个负，好。这样之后呢，把这个复试上去啊，OK, 然后到这边拉到这里，再往下走-20，-15啊，那是对的，要把头型集中，再给它左右对称-11，后把它删除掉，然后选把它头集中的对象对齐的是 J， 要给它重置变换一下，它先掉，再把它这个头对齐放到这里来，要给它一个对称，翻转一下它就过去了啊，然后我们把它附加在一起，附加在一起，选择所有的面
我们看一下啊，把的仇集中的对象在对邪恶世界，给它限定。要在选中所有的面看一下，发现没有翻船了。OK， 好，这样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搞定了，对吧？然后就可以给它切角，还有它里面还有一个，还有一条是这样往上去啊。哦，我忘了还有一件事情，就说我们刚才呢应该把这个头它下面那个角啊选在这里啊，选这个角，它下面不是变小了吗？选这个顶点，然后往上拉。好，大概拉这样子，那么它就是上面大下面小，下面小，对吧？然后再给它对称一下，所有对称一下，再给它歪头对称一下就可以了。好，这样之后呢，就把这几条线啊，按很多对格键把它移除掉。然后它里面还有一条这样的，我们直接选的这个刚才这个样的线啊，给它挤出一下，挤出一个厚度，给个600，搭线掉。然后把它拉过来，拉过来对齐到这里，给它全串自主度。哦，可能不是45度啊，我们先对齐一下，看一下对不对。啊，应该差不多。给它拉到这里。好。看看这个里面啊。看不到它这个底下到底是什么样的，哎，这个三角图不够，真的是很难猜得出它到底到哪里啊。所以这个东西，尽量的三角图要足够啊，要不然你自己猜，有的时候很难猜得准确的。好，把它往里面去一点。OK， 把上面这个。往里面拉，你要往下拉，好，具体的里面是怎么样，因为我看不到啊，看不到我就不去管了，要给它复制一个。先把它熟对齐的世界要集中的对象，再给种子变换一下，再把它熟对齐的这个物体的中心，然后给它歪头对正一下，好，然后再给它先选择所有的边，给它切一角一下，切角量为一，这里下面给个2就行了。好，把它搭线掉。OK， 要再把它给左右对称一下，翻转一下就可以了。然后下面这里我不知道它是不是这样的啊，好像又有点不对啊，就是说这个角它是不是这样去，它是不是这样去衔接，我看不出来啊，因为这位置实在是看不出啊，不知道你们的眼力好不好，反正我是看不出来啊，那它到底是什么样的啊，这里大概是这样子。好，那么好像稍微有点误杀，那么选择下面的顶点，选择下面的顶点稍微往前拉一点，要再往里面去一点，再往里面去一点，
OK， 好，要再给它左右对称一下，再给它歪头对称一下就可以了。好，要到这个模型选中所有的这里硬边，选了硬边啊不行了，那么只能手动去选择。好，我们选择所有的硬边，给它切一下角就搞定了。我们可以在给它对称之前呢，先给它切角，塞到这边，然后里面我们再看一下。好，没有问题，然后给它切一下角。销量可以给个2，下面也给个2就可以了。要把它搭嵌掉，选中所有的面，清除全部的光滑组、平滑组，再给重新给个平滑组就搞定了。那这东西就这么简单，对吧？然后上面还有一个台面，对吧？这个台面我看一下啊，我们给它画一个矩形，然后呢，它刚好就在这里，然后我们看一下它这个台面，它也有一点点的圆角，把它转为隔边一样的线，选的时候，哎呦呦，选的所有顶点。然后呢，给它圆角一下，圆角也给个100，给个100的圆角。好，应该差不多了。然后呢，直接把它给。我看一下啊，这个上面这个圆角现在不够啊，把它这个30采样啊，这里给大一些，给个12段。12段的话看一下啊，还行，然后直接把它搭嵌掉，搭嵌为可编辑都行，然后选择这个面给它插入一下。好，再来插入一次啊。我看一下，或者直接这样插入也可以，给个100，要让它这个顶点交叉起来，要选择这个顶点把它搭嵌掉，这顶点搭嵌掉，这顶点搭嵌掉，光选所有的顶点搭嵌掉，要直接给它一个厚度，厚度为20，我看一下有没有20。也没那么厚啊，稍微有一丁点，好像是5左右啊，给个5。好，就这么厚啊。OK， 然后把它搭嵌掉。好，然后我们看一下啊，它这个边缘，其实我看不清它这个细节到底是什么样的，好像是。好像得选择这边，要给它切一下角。好，大概这么多。要选择这边跟这边，将这边给它切一个小小的角。1、2、3、4。好，这样应该就差不多了。要选中所有的面，清除全部光滑组，再给一个平滑组，就搞定了。那 OK， 那么它这个边缘就这样子。
但好像还烧出来一点点，我们可以把它拉进去一点点，把它往下放一下，要选择这边的顶点，往里面放，往里面移一个一十，太多了，给个五，给个七，好，这边这里给个负七，负七，给个七，要再把它往下压一下，好让它高到这个边上呢。那么这个玻璃你看它刚好就夹到这个位置，所以做这个的时候要稍微注意一下这些细节，好吧。OK， 这个东西下面这个东西我不知道它是不是这样去前贴的，看起来有点突兀啊，这个头好别扭，全色一顶点，稍微往里面来一点，好，再给它左右对称一下，再给它歪头对称一下就可以了。 OK， 好，那么这个杀鸡呢我们就说到这里啊。